感觉现场的状态和库永利很放松，估计这场比赛我预测一下，库永利会应该来回失利。法国的逼抢还是很凶，现在那个利物浦的一个现在曼联的一个那个边线球，曼联的角球，我看陈道维选用什么样的那个战术哈？那是一个前点后撤，差一点，好的一个挑传。好的，反抢，再来，还有，好的，这个半转身啊，稍微身体过了一点，如果再侧半圈，这个球就很危险。兄弟瞬间清醒了。百里在跑位，前点的后撤，这个球传过去也越位了哈，看那个现在是法国的反抢，都没来，好的抢断，一个失误，法国，这次那个天津队的整体战术哈，就是那个4-3-3为主，这个背后插人，没犯规，好的边路，好的一个很好的接球，被抢断，古永利，古永利那个后场的打角。好的哈，法国看那个整体的场地的宽度运用得很好，从左边到右边，再右边到左边，好的一个挑传，卢卡库，可以是射进角啊，这一个可以身体往上35度的角，然后那个射个进角，这个是很容易进球的一种射门的方式，选用了一个比较保守的传球，抢断，那个陈大伟啊，可以打得更简洁一点，更果断一点。好的，犯规。那法国会采用什么样的战术哈？中场的那个横传，主要是把对方的那个防守队员倒开，球没丢，曼联的反击。好的，还是法国在控球，边路的发展，好的一个二勾一，这个球没传好，失误，继续的连续的二勾一，三个二勾一，然后一个挑传，好，这是现在那个很惯用的那个战术哈，三个二勾一就那个就可以反插，然后一个挑传，
好的，古力单刀，哎，那个陈道维的一个手扣哈，把这个位占得特好。好的，卢卡库，难道可以果断一点？可以果断一点，好的。我们的顾有力老师啊，那个按了一个那个暂停键啊。暂停键。注意，我们这次比赛的裁判啊，应该给我们的顾云丽老师一张黄牌。好的，反查。好的，好的，卢卡库。好的，又是个反差。好的。顾永利有一点紧张哈，失误比较多，其实他可以更多的控制一下那个在中场的那个失误。哎呀，克拉米的时间哈，这个球没有顶进还是挺遗憾的。好球，哎呀，这个球中间那个没接，哎，来，哎，好球，哎，看我们那个天津的选手在细节上面是做得很好，在防守的时候把防守的等级降了一格，然后他那个前锋的队员和中场队员和可以很好的回到禁区里边，可以传单刀，好的，这是开场杀，一个很漂亮的开场杀。2019的那个特点哈，就是那个挑传是很有威力的，你要看好自己的那个进攻队员的一个跑位，就一个很好的一个挑传，然后就可以去进攻。好的，好的，这个防守好，漂亮一个，好的防守，好的，这个转移漂亮。好的，好的。现在在那个中场的争夺是很激烈的。哎呀，一个直塞漂亮啊，这法国，哎呀，差一点。好的，好的。哎，这个晃动。摆渡，前场的一个摆渡，卢卡库的复球复得特好，好的，陈道伟的场面的控制是特别好，是曾经参加了 ESWC 的选手，获得了第四的好成绩，好的一个边路发展下底，卢卡库选这个摆渡哈。这个解说特别快哈，那个解说都解说不过。法国的反击，好的单刀，他会选择怎么样？好球，哎呀！
我们双方做了一个人员的调整，陈大伟换下了拉斯福德，换下了马夏尔。我看顾永利换下了中场，好的，头球的摆渡，好的一个反差，好球反差，好球，漂亮漂亮哈，陈大伟的比赛经验是很丰富的，他防守是很稳健，顾永利需要更多的想一些进攻的策略在里边。哎呀，这个陈大伟不是很果断哈，可以采用那个方块的方式，那个把这个球解围出去。法国的连续反击，哎，犯规。看是不是要换超级替补？哎呦，没有，没换吉鲁哈，换的还是那个费吉尔。然后那个姆巴佩打了中锋，看来那个好，哎呦，一点啊，瓦拉内的那个后点头球差一点儿。顾永利应该会采用速度的方式来撕破。好的，哎呀，这个半径转的有一点大。好球！哎呀，马夏尔的反断，再是一个挑传，然后再……哎，这个节奏太快了哈，速度！选手都有一点紧张啊。好的一个反断反差，马夏尔，哎呀，还有漂亮，主要是那个顾永利选手啊太紧张了，这个球说明选手都还挺紧张的，在这样的大赛的环境下。哎，好的，卢卡库一个单刀球有没有？我再预告一下哈，那个这场比赛完了还有两场的比赛，大家不要走开。